我是卢云如，是我。都说桂林山水甲天下，现在呢，我就来坐游船。这一张票竟然要360一个人，你们看，是这样子的船。然后从桂林呢开始坐，要坐3、4个小时到阳朔。我一开始以为是一个很小的船，没想到这里全是船，原来是这么多船一起走。咱们是29号的，来里面请。谢谢。29号。哦，还有自助餐呢。29在哪？在这。这里有话位。好的，各位朋友们，咱们今天游览的这条江呢，叫做漓江，被评为全球最美的15条河流之一，它属于珠江水系。现在来到甲板上啦，开始有那种氛围了。桂林山水甲天下，那个船看起来好好玩。哇，这个景好好看呐，加上那个瀑布。现在准备下里面了，这里做饭好香啊！放在后面。作为一个厕所博主呢，现在我要来带你们来看这个360块钱4星级的船上的厕所。这里就是船里面的厕所了，好干净哦！看一下镜子里。里面也有广播，可以听到讲解员的讲解。但是呢，有一说一，刚刚进去上厕所，里面的味道有点重。是随开黄现在准备放饭啦！时间了，拍好照之后，马莎，你的速度也太快了吧！饿了，到咱们的4点半就饿了。取餐了。都会有专用的餐夹，用完请您放回原位，方便后面的朋友取餐。顺滑它变成了一只大田螺，也就有上元下大，再回呢分成像是一位美好人气。先拿了一碗汤。您别看这渔村它虽然小，可是这里曾经充当了4位县令、3位进士以及市长。来到20块钱的拍摄地，我要来拍这个后面这个背景。这个吗？山水画圈呢，现在就已经出现在咱们行程的右后方了。哈，这么居然在右后方？有的20元人民币背景图案的实景地。如果你哪里啊？自己的话，现在呢可以到我社甲板观景拍照。来前面看看，有人看出来它在哪吗？就是这里吗？啊，有点像哦。啊，有像了，有像了。解锁了第1张人民币背后的图画。记得点赞关注哦。